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4月10号礼拜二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成功大学新接教育部专案计划，甲市府合作，推动溪北地区新农业活化，以着在地智慧农业据点，结合在地产业资源。新台选伫咧10号来公布这个试办成果，并公布未来4档的实施计划，希望会当将台南的农业带来全新的发展。教育部为着加强大专院校甲地区的合作，对102年个推动大学社会责任实践计划。成功大学伫市府甲议会合作之下，伫溪北地区推动一系列的智慧新农业课程，甲溪北地区的学校合作，希望让学生对农业产生兴趣，成为未来重要的人才。10号举办成果发表，并由代理市长李梦燕颁发感谢状，感谢学校的合作。除了咱起码这个进驻是一个开端啊，进驻看到这9间实验室就已经有很多非常棒的一个成果啊，咱期待将来啊，也许是农学院，也许是生科所，啊，是讲咱成大在这边有任何相关的想法，大家在脑力激荡啊，总加变做是成大把触角啊，咱过去的溪南触角能够伸展到西北啊，只要校长。副校长你开嘴，我一定拢做甲会。包括场地啦，场地等等一定都是这个用最高规格的方式，信息都是无偿的来提供，好好来进驻，让只要能够扶持在地的产业，能够让在地的咱的乡亲有更多的就业机会，咱市政府甲议会一定全力来支持。咱就是希望，互咱的农村会当有活力。咱的农村的农业带有着咱的新智慧、新科技，就无人机等等，会当解决着咱人力的问题。用着大数据的分析，咱未来希望讲老中青少年的做伙，伫咱共同带动着咱整个这个农村的发展，更较有前瞻性，更较有未来。会中除了成果发表以外，嘛公布未来4年的7大计划，以科技、食品安全、人才培训等目标，而且对学校加上社区，希望让社区的长者会使感受到新农教育的趣味。今年嘛要继续发展无人培灵机甲物联网的科技运用，让溪北地区的智慧新农业继续发展。台湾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市府环保局今年2月份伫咧中西区的振兴街商圈设立了小型的智慧回收机啊，8礼拜去饮了上千名的民众投入将近5000支的铝罐甲保特瓶，为着要持续推动，让民众来参与，环保局也将回收机啊刷到中西区的银桶里，并选伫咧10号正式启用，希望让较侪社区的民众会当共同来参与。日前伫振兴街商圈吸引侪民众去使用的小型智慧回收机，因为造成真大的回响。环保局嘛将回收机刷到中西区的银东里，因为银东里常常举办资源回收对外的活动，里面已经有真好的回收观念。即摆有了小型回收机以后，除了回收资源更较方便，嘛成为社区环保教育的新教材。因应这个安平家乐福这个智慧回收机相当的热烈哈，民众反应相当的好。那所以我们在跟这个厂商合作呢，那捐助了这一台这个瓶罐的自动回收机。那这个瓶罐回收机呢，我们会设在这个中西区的银桶里，设置大概2个月的时间。那这在2个月的时间之内呢，民众只要拿相关的保特瓶铝罐来这边做兑换的话，可以换到一些8个店家的折扣优惠。那这些折扣优惠呢，都可以直接拿去跟商家做兑换。那这就是促进一种循环经济的活动。那你可以把做好回收的这个体验工作呢，能够换成等价的商品，那让你这个资源回收更有价值。这届运动社区有8间商家响应，提供优惠券，
除了顶一届就有的饮料店以外，即届嘛多数拢是运动社区内底的商店。民众只要点选回收机荧幕顶头店家的名，就会出现需要兑换的保特瓶，也是旅馆的数目。只要投入有够的量，就会使得到优惠券。嘛欢迎市民伫5月31进行共同参与，做伙来爱地球、趁优惠。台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因家长期待囡仔会当就读公立幼儿园的需求，市府教育局去年伫咧大台南已经增办16班，今年更进一步编列4亿的预算，要来推动着非营利幼儿园甲私立幼儿园公立化。上午伫咧议会业务质询，嘛引起侪议员的关心。市府教育局第二册正式宣布试办私立幼儿园公立化政策以后，虽然强调只交代办费用22920块，就当读私立，并且对育证等偏向来试办，预计8月份全面开放申请。不过，该政策试办的成效如何？除了业者也来观察，议员詹培雅嘛质疑，也是爱以市中心才有实际帮助。如果4亿拢在示范在于偏乡，那个功能不是政策，不是唔对，嘛不是讲偏乡不能照顾，只是能够更好的。咱有这经费，应该好好来甲用。为什么？其实少年囡仔拢来住伫市中心嘛，那生活机能、那工作机会啦，几乎都在市中心里面了。那你讲偏乡，那有可能我为着较俗，为着会当安尼，会当省钱，我的囡仔搁早顿隔代教养的阿嬷遐。另外，议员刘维义嘛，以去年公立抽签的比率，伫市区只有4成，上街也只有3成外，来要求教育局一定要加速推动私立幼儿园公共化的进度，符合侪家长想要读私立的期待。对此，教育局嘛表示，因正努力调向有200个班级、6000名幼儿受惠的目标。这些需要、想要、必要去念公幼的小朋友，他们其实都是殷期盼你的私幼公立化的一个政策嘛。那这些小朋友，假设今年他比较不幸的，他没有抽到公幼的签，那他想要赶快去做这个公立化的一个私幼的话，那这样子的话，你在下学期有办法衔接吗？我们8月份一定会实施，对，一定会实施。对，因为他们有的是。他没有办法自己来决定，他们有可能，比方说他们是一个经营的团队，他必须要回去跟他的团队来这个沟通，或者是说他有他的这个事业体的这个主体，他也必须要跟他事业体的主体来做这个沟通但是我们现在我们特幼科的部分呢，也针对于这些有意愿的园所我们也有加强在保持联络。不管是私有公共化，或者是非营利幼儿园，教育局表示，徛伫弱势家庭的需求，或者是私立幼儿园的生存权，因的目标就是以今年4亿的预算达到4成的公共化。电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为着要互较侪民众做伙来加入关心四周边的儿童，互因毋免惊暴力甲虐待。南台南家护中心将要伫咧4月22号，但原理的万年殿来办理着儿童保护宣导活动，嘛邀请大家做伙来加入保护儿童行列。爱是地球给我们的资源，随时记在心里面。有一群古锥的幼稚园小朋友，用活力十足的舞蹈来隔开事务，同时也宣导大家爱好好爱护儿童。因为因拢是国家未来的主人翁，为着要互较侪儿童拢会当平安健康的大汉，南台南教护中心积极招募儿保好邻居，呼吁大家只要有注意到，敢若有儿童遭受欺负，就会当卡服务专线，互专业的人士介入关怀。我们希望说，除了家福，除了我们公部门在投入保护儿童、保护少年这样的一个工作之外呢，我们更希望扩大一个社会安全网。我们希望招募更多的家庭、更多的社区民众、更多的个人来加入家福的儿保好邻居，让每一个社区、每一个地方都有许许多多的保护儿童的、守护儿童的这样的一个好邻居，然后一起跟家福在每个地方每个领域里面，我们去发现的需要帮助的孩子，需要协助的孩子，让孩子不再受到虐待。
关心着儿童权益的济善心人士，伫咧听到消息的当下，就马上加入，成为儿保好邻居，并分享因所经历的经验。他们在就等待的时间很长，他们有时候是阿公还是阿嬷，就像巴丽娜这样子，然后我们就会很想过去给他关心。你跟我讲，现在也不能直接关心。我有发现到，其实大家旁边的家长就在那里看着，大家都安静的。我想他们都有感觉，为什么要打这小孩？甚至有家长跑来跟我说：“哎，那怎么打小孩？哎，你们要不要那个处理一下？”当然就是会去关心，哎，怎么了？需要阿姨帮忙吗？什么的，然后就是切入这样子。但是你还不能只是说那个家暴者你错在哪里，他可能回去把他打得更惨。对，但是我觉得现在我终于知道了，我以后有这种情形的话，我很多资源，我就可以把它记下来，然后你们默默的去关心这些事情。4月22号，伫咧万里万年店，南台南家护中心要来办理着大型的儿童保护宣导活动，现场会有将近50个单位甲济精彩表演，也欢迎民众做伙来参与，做伙来关心着儿童的权利。台南新闻网1号采访报道。华山基金会安南一站在地服务已经13档，陪伴照顾超过250位独居的长者。为着要感谢各界的帮忙，特别伫咧今日来举办着感恩大会，并邀请弱势长辈甲爱心单位同乐，做伙来为服务者来做剪彩。华山基金会伫咧全国设立383个爱心天使站，免费照顾着失能、失智、失医的长者，提供年节的关怀、陪同就医等等的服务，受到社会大众的肯定。一位住伫咧北区的善心人士施木松先生，因为深深受到华山基金会服务真心来感动，所以特别捐赠着一台车，要来协助基金会平常时的服务用途。爸爸出车祸，然后我们就兄弟姐妹发愿说要捐一部救护车。因为救护车是还要排队。然后就刚好华山志工跟姐姐有认识，然后说单位需要一部这种车，然后我们就先捐这一部车，这样子。安南一站在地服务13周年的纪念。那我们邀请就是长期支持我们的善事，然后以及长辈一起来共襄盛举。那这次很特别的呢，是有善事特别捐赠了一台到宅服务车，那希望支持我们在地的服务能够更加的绵密，然后能够造福更多的长辈。我们更希望有更多的人，然后能够一起来认助我们的长辈。那每一位认助长辈每个月是1250，那有你的长期支持，我们才能够让服务更加延续下去。华山基金会以着在地人服务在地人的精神，建立着社区合作的模式，也呼吁更多企业甲善心人士加入，做伙来关怀独居长者的生活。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台南安平将要有一个国际级的游艇码头，由雅果游艇集团甲新加坡悦荣集团所合作的台南安平游艇城开发案，因看准到安平这个所在，要将这来打造成为一个国际级的游艇码头。未来将会包含着游艇、购物、度假村等等的元素，嘛会当安排着客制化的海洋行程。
全国最大的水陆域综合游艇港开发案就在这里，就在我们安平港游艇码头。这个开发案是由雅果游艇集团所承揽，预计投入的金额高达新台币20亿。同时，业者也希望能够在明年底之前建制完成。这个让人期待万分的台南新景点，规划了游艇码头、度假村、海洋学校以及主题商场这4大区域。雅果游艇集团这个也甲国际级的新加坡悦龙集团合作，希望会当打造一个大型的度假村，提供着游艇玩家全面性硬体甲软体服务。希望这个所在会当成为亚洲的迈阿密。在咧启动仪式上，这些贵宾拢到场，共同见证这历史性刻。请注入！在这里也宣布，我们安平港游艇码头开发案正式启动。我们也一起用掌声来预祝开发案进行一切顺利，也期待呢我们安平游艇码头未来就可以像这个金沙一样金光闪闪，并且呢可以要上国际。游艇码头的规划呢，我们分水域跟陆域，水域大概会建造200个泊位，那陆域呢分为有水岸的度假饭店、别墅，也会有游艇的海洋学校、游艇主题商城，那也会有打造一个亲水的步道给市民呢，可以来这个游艇码头观赏游艇帆船、观赏夕阳，来这里散步。那我想这个安平游艇城呢，是为所有喜爱海洋休闲的人打造的，任何人都可以来这里做一个旅游。这个安平港这个项目呢，是我们悦龙集团在台湾的第一个项目，所以全集团呢是非常非常的重视啊。那未来呢，我们也会透过我们全球的9个海外分公司，同步的来推广台南，推广安平港。这个案子呢，我们希望能够打造有客房，然后有 villa， 能够创造一个亮点，让未来呢，这游艇可以直接开到这个 villa 前面，然后能够让这样子的一个游艇度假村能够在台湾发光。面对着安平顶级游艇城这项民间的重大投资案，代理市长李梦燕除了专程来参与，也表示市府一定会全力配合，让咱大台南的观光更加好。非常欢迎雅果游艇以及新加坡悦龙集团来台南安平港。打造全国最大的游艇码头以及最优质的度假村哈。那我们想这样的一个投资市府会倾全力来支持可以改变整个台南的一个旅游的环境跟形态，那也可以提升台南的旅游品质。游艇码头开发以后，业者将会保留500公尺的水岸步道，提供予市民会当散步休困。原本港区的围墙也会拍开，予市民会当体验到游艇港的休闲气氛，感受安平无共款的水。这座安平的顶级游艇城，也将会是咱台南市成为港市合一的第一步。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想要过着亲近海洋的休闲生活，未来伫咧台南安平，就会当完成这个梦想。雅果游艇集团要伫咧台南安平来打造一个国际级的游艇休闲码头，同时也以着会员俱乐部的模式，发展游艇以及帆船这方面的休闲活动，要为台南来带来一个全新、无共款的旅游体验。来到台南，游客第一个想到的就是逛古迹或者是吃美食，但是在未来，您会有另外一个选择，就是到安平港码头欣赏美丽的水岸风景。随着游艇出航，看到这一片，让人感觉到舒适的景色，海甲天连做一色。边仔有动力帆船的专家伫这佚佗，安尼的体验，相信真侪人拢想要感受。这个记者所在这台雅果集团的游艇野猫，型号 AC80， 排水量116公吨，会当有40个人同时上船。游客会当真轻松倒伫咧船头，享受日光浴。若是感觉伤过热，内部的空间也有真舒适的空调，甲高级的沙发休困区。若是酸甲忝啊，嘛会当到房间一面休困，一面看海。雅果游艇集团看准着安平这块宝地，因为伊的地理条件会当讲是非常好。台南为什么它是一个很适合做游艇旅游的城市？第一个我刚刚有讲嘛，游艇码头要安全嘛，那这里安全性够。那第二个是它外在的环境。那台南这个
安平山港它的腹地很大，它冬天也不受东北季风影响，所以它冬天我们可以在这个安平山港腹地里面玩游艇、玩帆船。对面有一个渔光岛，它是天然的屏障，可以挡风浪。那它渔光岛外面有月牙湾，大小月牙湾，很漂亮的沙滩哦。所以我们只要游艇开出去到渔光岛的外面，就可以锚泊在海上，然后到沙滩来做这个海上的休憩活动。那另外，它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我们搭乘游艇出海还是要有目的地。那台南出去呢，只要1个小时就会到达这个澎湖的南方四岛，东极屿、西极屿、东屿坪、西屿坪，就在那边可以玩跳岛的旅游。那也可以再往前一点就到澎湖，澎湖有将近90个岛是可以上去做旅行，所以台南外海的这个游艇的环境非常的好，比台湾任何一个地方都还要好。所以这个地方呢，在这里做游艇码头，它可以提供，很多喜爱海洋休憩的人，把游艇放在这里，要旅游就可以从台南到澎湖或者在沿海做旅行。对坐游艇、停靠、代管、驾训班到认证，以着全方位来经营的雅果游艇集团，相信未来会当用上佳舒适、上佳优质，而且也是上佳顶级的游艇旅游，在台南创造出一大片海洋休闲的商机。台南新闻网1号张伟忠采访报道。为着要宣传爱护动物，用领养来代替购买的观念，市湾林美苑号召之下，台南市妇女联合会将要依照园游会模式来举办活动。日前邀请到民众4月14号会当前往市府西滨的广场来参加。因为动物受虐待事件不断发生，或者爱护动物的人数相当唔减，呼吁应该对细汉开始加强囡仔保护动物的观念加生命教育。上午透过议员林美燕的号召，台南市妇女会联合会加保证文教机构14号将做伙举办园游会，并希望透过趣味的闯关游戏加精彩表演，让后世代了解爱动物的重要。办一个活动，让小朋友认知毛小孩，如何照顾毛小孩，然后如何爱护我们的动物哦，这是这次的就是最主要一个活动。那当然，动保处它长期在这方面啊，他们是比较专业啦，所以我们这次办了一个狗人万事如意闯关暨动保处的宣传活动啦，这一个园游会，另外一个教育，为什么每件代志每一个人都是必须要去教育的？所以如何在扎根的时候过程中，我们透过每一个机会来做办好，就是这个应该做的工作啦哈。我们也很高兴借由我们这一次保经文教举办的联合运动会呢，也跟我们的妇女会以及跟那个动保处配合，来宣导这样子的一个爱护动物的活动。那我们的运动会里面呢，会有太鼓。又有的表演，还有律动啦啦队的竞赛。那在中场我们有一个闯关的活动，我们另外也设计了一个关卡，就是爱护动物的关卡。然后呢，也可以借着这个机会呢，教导小朋友怎么样爱护动物。那另外就是毛小孩的部分呢，我们要认养不弃养啊，怎么样去跟小朋友小动物相处，然后呢，可以给他们一个家，带他们回家，好好的爱护他们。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活动。到时会中动保处嘛将配合动物的登记领养加疫苗注射以及相关动物收容等资讯，欢迎亲子做伙伫这个拜六14号上午来到市府西边广场踊跃参与。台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汉林餐饮集团9号下午甲香港2大餐饮集团来签订着联盟合约，要将汉林茶饮这个品牌带到香港。计划伫咧5档内要开10间店，进军香港这个旅游热点。香港地区最近这几档来经济反应是真侪观光客爱去的城市之一。当地餐饮集团就打造了丰富的饮食文化。最近，因也伫咧台湾找找有特色的餐饮店合作，亲像是杜小月打面、永康街牛肉面，拢是由这个来汉林茶饮洽谈合作的香港餐饮集团所引进，
9号即天三方共同来签订着联名合约，展开为期5天的合作案。我们这次就是我们和汉宁的合作，就是我们香港的有稻香集团还有黄喜集团2个集团，我们一起就是希望把台湾的一些茶饮的文化带回去香港，而且汉宁就是一个在台湾这边是第一家的珍珠奶茶，而且就是一个很有品牌历史的一个品牌，所以我们就希望透过这一次的合作，能够就是在香港带过去的不只是一个珍珠奶茶，而是一个茶饮的文化。因为汉宁他们有很多很特别的茶叶啊，或者是珍珠奶茶，而且是一个国宴级的。我们都希望可以透过这一次的合作，让香港的居民也能够可以享用到这一种的奶茶。稻香集团跟黄喜集团本身在香港，他们就一定有那个餐饮的经验，然后他们餐饮的多元化，他们也看准台湾唯一指标性的茶馆，就是我们汉饮茶馆，那我们也同时也是台湾珍珠奶茶的一个原创店，所以看准这个商机，然后来寻求其他管道来跟我积极跟集团这边汉宁积极来做争取合作。那这次刚好双方这部分对整个香港的一个茶馆的发展相当有具信心，所以很快的促成这次的合作案。也因为香港的店租真贵，理想的店面真歹找，所以今年的目标是新开2间店。不过香港集团也真有信心，预计在5天内就当完成10间店的目标。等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天气好天，有时侪云，温度21度至30度，袂落雨。海面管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8级。真感谢你来收看到4月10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